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米南，带你走向致富投资的不迷之路。重磅新闻呀，同志们！1月8日的上午10点钟，那么在今天的时间内呢，我告诉你们一个爆炸性的新闻，就是微博的官方啊，新浪科技的官方微博发文称，上海税务局呢说，其中指出网络买卖虚拟货币需要缴纳个人所得税。是不是已经代表虚拟货币的交易是合法的，同志们？既然不合法，你交哪门子税？我也没见，你说卖毒品要交税，对吧？那么实际上呢，大家可以解读为，实际已经不算，根本就不是非法，至少是这样，对吧？但是我再告诉大家一个搞笑的，现在你再去看这则新闻已经没有了，但是这个是南哥正儿八经。在美国时间的下午，他推送给我的，我点进去看了，结果刚刚呢，对吧？又有信息来说他既然又删除了这个文章，你说这是不是搞笑，同志们？我就问大家一下，你都说了虚拟货币要交税，结果6分钟没过，大概可能几个小时就被删除了，可能是影响太大了。要么就是真的要宣布合法化，但是呢又没有放话出来，但是他税务局呢要着急收税了，才告诉大家这样说。那么我告诉大家好了，那是不是要交啊？其实真的要交，因为你在中国的每一笔收入，哪怕你不是在工作，对吧？你炒币，你炒股，你赚了大钱，那你要自己去交的，他只是来和大家说一下而已。对吧？那么既然这个消息出来之后，我相信啊，不是说合不合法，他根本也没有犯过法呀。你说合哪门子法，对不对？中国本来就合法的呀。那香港是不是？香港都有自己的交易所了呀，中国的香港，对不对？那还有人说不合法，还有人说干嘛的？他是真的，他已经明确说要交税了。那至于交不交，你要不要去？就是逃这个税，那就是看大家个人自己了，并不是说不合法。因为上海呀，整个对吧，国内的金融中心，对吧，经济最发达的城市，他都要说你炒币啊要交税。那我想问大家是什么意思？未来有没有展望？那这个其实南哥看到这个微博下面很多搞笑的评论，他说虚拟货币不是非法的，还交什么税？来自重庆，这个人就是绝对的脑残。那你是在质疑这个国家的税务总局啊，对不对？你这不是吧？所以其实你在这个评论下面是能看到各式各样的傻逼的。也就是说，国内的 BTC 币圈的市场还不大。如果一旦真的它全部官宣，甚至说国内也有交易所了，不是说香港那个的交易所，大陆的交易所出来了，我相信 BTC 不止10万美金的，20万都有，只是今天就稍微有点回调。那么在昨天其实它就已经回调了，我们在昨天的时候呢，赶上了这一波。那么昨天也就是国内的白天下午的时候，我们就暴赚了。那么距离几个小时之后，南哥应该又会再开一个合约的单子，带大家发财。回调并不可怕，南哥会让合约带大家上车，让大家赚到当天的利润。那么至于今天的这个信息呢，我觉得聪明人他自有他自己的解读，不聪明的人他怎么搞他都会亏钱，是吧？所以大家就继续等待，我估计后面会有更大重磅的信息，以及最近天天都在连续暴赚的合约。今天发视频有点早，国内也有点早，所以我还暂时没有发单。预计在几个小时之内呢，南哥又会带大家继续去发一个合约的单子，带大家暴赚钱，好吧？我相信大家一定能通过整个币圈让自己达到财富自由。后面就等着吧，不是说未来有展望，它是明确的，已经明确了，你还在
说不行还是怎么的，自己看着办吧，好吧。好了，那么今天分享就到这里，有想进入小伙伴开始用什么观点在评论区留言，共同探讨发现，后续分享更多投资干货。我是米兰教不米投资不米，感谢关注。